约旦这个国家对台湾人来讲，一旦讲是一个遥远一个神秘的所在。大川国小为着让全校的师生熟悉多元的国际文化，就特别邀请来自约旦、德国，也佮有伊拉克等五位的国际朋友来到学校。其中一位伫咧约旦担任警察 ，Mr. Bohem， 目前当伫咧台湾读博士，伊嘛在台风介绍中东文化，让小朋友熟悉。用趣味方式来介绍中东文化，当然爱甲居民问好这句话先学起来。Hello, in Arabic. Here we say 你好。In English, hello. In Arabic, مرحبا.简单的问候以外，小学生最好奇的，就是阿拉伯世界人都爱包头巾，这头巾要安怎包？来自约旦的 Mr. Bohem 也真大方来介绍，搁较给囡仔来体验。趣味搁多元的异国文化体验，当然让大块小学生感觉真好耍嘛，学了真多。到了什么东西？更多元的文化。嗯，还有呢？还有约旦的，就是文化。Okay.你觉得这样有趣吗？蛮有趣的。为什么很有趣？因为能了解更多的东西。然后你有学到了什么吗？我觉得这个中东文化跟我们这边台湾的文化有点不一样，但能让我们认识中东的文化。觉得蛮有趣的。校长讲，学校按1903年开始推动国际教育，这回邀请来自约旦的朋友来学校，分享真多台湾人拢感觉真神秘的中东文化。今天呢，办理了中东文化的一个体验的活动，我们邀请到了约旦的有三位约旦的朋友来我们学校来介绍中东的服饰、中东的歌曲、中东的一个运动的一个方式。那我想我们学校呢，在做这个国际文化的一个部分呢，我们希望从在地出发，然后让小朋友可以认识更多的国际的一个朋友。大川国小到目前已经跟全世界16个国家做过课程的交流，最主要的目标是为了让学生熟悉不同款的文化，按别人的形象看见自己。大众新闻，台上大川采访报道。